近日，由徐峥监制并主演的电影《我不是药神》进行点映，还未正式上映，口碑已然爆表。不过，也有网友微博发文嘲笑徐峥人气低迷，个人超级话题签到仅有22人，反问为什么票房号召力这么强。于是，支持徐峥的网友纷纷行动起来。7月1日，徐峥超话就突然大爆炸，影响力瞬间攀升。还有网友将徐峥机场独自拎箱子的照片发出来，并控诉助理让我们哥哥亲自拎箱子。面对突如其来的心疼，徐峥有点无奈，直言是自己把助理赶走的。哦，这个我今天发了一条微博回应了，就是我的助理已经非常崩溃了。其实那天是我把他赶走的，我说我自己就是回上海，就是看看我妈去，我就不用跟着我了。其实，在平时我愿意做吃瓜群众。到7月2日下午，其超话排名已位列明星榜第12名，粉丝达2.4万，还有了个人反黑战，徐峥粉丝的实力也是相当吓人了。而对于自己的一夜爆红，被网友爱称为山峥哥哥的徐峥却显得有点懵，对于超话是如何形成的也并不清楚。在今日下午接受采访时，他还一本正经地解释山峥哥哥是拨乱反正的过程，因为很多人误以为他的名字是峥。对于粉丝后援团的昵称之争，你们的山峥哥哥不走寻常路的钦点了蒸饭和粉蒸肉。我喜欢蒸饭啊，然后还有喜欢粉蒸肉啊，都喜欢。为什么喜欢这两个？蒸饭啊是更加就是受众更广的层面啊，粉蒸肉要升级10年以上才能变成。蒸饭是普通粉丝，10年以上的老粉就能变成粉蒸肉了，言语中表达了沉淀后的自豪感。至于粉丝对自己的厚爱，徐峥也笑称没想到能突然成为流量小生，希望老树可以重新开花吧。